这部片子所反映的是世界上万千父母和孩子的相处模式。这女孩叫小叶，正拿着巧克力贿赂老师，她想要换个座位，因为她太调皮捣蛋，她不想坐在前排，但是老师没有随了她的愿，几下还原了她的巧克力，反而让她好好学习，小叶的希望自然落空了。小叶这下生气了，干脆不回家，找到一堆孩子挤在村的神庙前一起玩游戏。这时小叶的妈妈叶楠找到她，很生气的直接拉掉电闸，孩子才陆续散开。然而即使如此，小叶还是心痒难耐，回到家她又偷偷躲在被窝里玩，让叶楠逮个正着，将她的手机没收了。小叶虽然不甘心，但是也不敢反抗。这天叶楠在干活时突然收到消息，小叶出事了，现在人在医院。等叶楠赶到医院，才发现出事的不是小叶，而是小叶把同学打伤了。原因是小叶为了报复老师，偷了他的手机和笔记本埋了起来，但这件事却被同学告密了。小叶直接把同学打了一顿，老师把家长叫来就是为了调解这件事。叶楠准备看望一下受伤的小孩，但小叶眼神闪躲，说老师已经带他回去了。而此时的叶楠还不知道小叶已经学会了撒谎。回去的路上，小叶嗑着瓜子一言不发，叶楠真的不知道应该怎么管教小叶了。明明小时候那么可爱，那么听话，现在怎么这么调皮，到处惹事，让人操心。小叶没有争辩，但一到了家，小叶就坐在姥爷面前说自己的委屈。小叶并不亲近自己，看到这一幕，叶楠心里很不是滋味。第二天，爱心机构来学校捐赠，集会结束后，叶楠接小叶放学，顺便捎小叶的朋友回家。路上叶楠随口一问，你们每个人都有礼物啊？小叶说只有一部分人有。叶楠很疑惑，为什么只有一部分人？有一个女孩说，因为我们是留守儿童啊。从孩子口中不经意说出的话让叶楠愕然，留守儿童这四个字已经成为了这些孩子身上独特的标签。半路上他们遇到了小叶的死对头大嘴，为了教导小叶同学之间要相处融洽，叶楠让他上了车。一上车，大嘴就开始打小报告，你小叶成绩是班级倒数第四，还爱骗人，上次还偷了我的铅笔盒。叶楠直接把大嘴请下了车，他不敢听也不敢窥探自己离家的日子里小叶到底变成了什么模样。回到家，两人的矛盾就爆发了。这次吵架之后，母女俩很久都没有说一句话。村里有人结婚了，在庙里拜佛祈福，小叶和两个朋友在窗外偷看，无意中看见人们往功德箱里投钱，一颗邪恶的种子在小叶的心中种下。这天夜里，叶楠被蚊子折磨得睡不着，起床后却发现小叶不见了，他急忙出去找，在镇上的一个网吧发现了小叶。此时的小叶正聚精会神地盯着屏幕玩着电脑游戏，叶楠没有直接发火，他来到前台质问老板，那边两个孩子还没到18岁。老板无所谓地说，他们家长带着来的呀。叶楠没再争执，出了网吧回到车里一直等着，直到凌晨小叶来敲他的车窗，叶楠什么也没说，只是让他们上车。这件事情过后，小叶开始主动找他说话。小叶对这个母亲仿佛也有很多问题，就好像他对小叶一样。但还没等母女俩好好交流，寨子里就来了警车，把小叶带走了。小叶去神庙里偷钱的事败露了，叶楠得知真相后崩溃了，他实在搞不明白为什么小叶会变成这样。警车开着开着，叶楠突然叫停，他推开门下了车，抛下小叶一人在车上开始往回走。叶楠连夜开车去了机场，可到了机场，叶楠只是坐着抽了一夜的烟，他没有走。第二天，叶楠去了寺庙里，用自己的方式做了补偿，回家开始收拾东西。父亲劝他，大人还会犯错，何况是个孩子。叶楠却说，自己不是怪小叶，他是怪自己，但小叶现在这样，自己还是出去多赚点钱比较实际。临走前，叶楠去了趟学校。小叶偷钱这件事情影响比较恶劣，学校的公示栏里写着对他的处罚。叶楠想再见一面小叶，小叶却故意没有露脸，等妈妈离开后他才探头目送。经过收费站时，叶楠看到了一个卖鸡蛋的女孩，他鼻子一酸，如果自己就这么离开小叶，小叶是不是会变得跟这个女孩一样呢？留守儿童四个大字再一次像一根刺扎进了叶楠心里。这是一场请神仪式，请神上身的就是这个神婆。只见神婆端坐在帘子前，眼睛一闭一睁，山神就上身了。上身第一件事
先是吃贡品，喝口米酒，再吃块米花。台下的村民小心翼翼提出自己的诉求，神婆却答非所问，你们这个米酒米花都不好吃。接着神婆伸手一指，关灯，然后神婆才说，你们求的事我办不到，你们还是拜师佛去吧。说着就双眼一闭，上身仪式结束了。这次请神主要是为了小叶的同学，他得了红斑狼疮，因为发现的太晚引发了肾衰竭，已经错过了最佳的治疗时间，只能靠药物维持。小叶去看卧病在床的同学，对他说学校发生的事，同学听了之后很高兴。这时候同学的父母出现在他们俩的面前，并对同学说他们要离开这里出去外面打工。小叶听看这些话陷入了沉思，这不是和自己的母亲一样把自己丢在乡下的情景吗？很快泼水节到了，村里人都忙着排练舞蹈，叶楠也在其中。小叶坐在一旁观看，那天他看见妈妈离开，以为妈妈不要他了，可妈妈又去而复返，这使得小叶仿佛变得懂事了一些。电影到此结束。在片中，孩子如果没有管理好的话，米花米酒会变味，而孩子会叛逆顽劣。就像小叶，他是典型的留守儿童，也是典型的问题少年，抵御了妈妈的靠近，因为距离产生陌生，妈妈已经变成了一个符号。的确没有谁愿意离开孩子，往往因为生活。好了，喜欢的朋友给个点赞评论加关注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